好，各位同学，那么我们本节课的重点呢，就是啊，来讲解这样的一个类变量和实例变量啊。好，那么关于类变量和实例变量呢，我相信啊，他们的理论上面的知识呢，大家呢随便在搜索引擎里面搜一下啊，马上就可以看得到。但是呢，我这里的讲法呢是啊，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啊，类变量到底是什么，它到底有什么作用啊，而实例变量又是什么，它又有什么样的一个作用。好，那么我们首先呢，给出类变量的这样的一个定义啊。所谓类变量呢，就是啊和类相关的变量啊，大家注意啊，类变量呢总是和类啊它们关联在一起的。好，那么什么是实例变量呢？好，那么我们要说的是啊，实例变量呢是和对象相关联在一起的。好，那么我们首先呢来看实例变量啊，我们刚刚讲过了啊，实例变量呢是和对象相关联的。好，那么对象是怎么来的呢？对象啊是由类这个模板创建出来的。我们这里呢只创建了一个 student 的一啊，然后呢我们呢其实呢还可以啊创建很多个 student， 你看一下啊，你把这段代码复制一下。好，假如说呢我们这里呢再创建一个学生 student 的二，好，然后呢他的名字呢不叫史敢当啊，他呢叫喜小乐。好，那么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啊，这两个类呢是不一样的。好，那么它的不一样啊体现在什么地方呢？体现在它的名字啊还有年龄都不一样啊。所以说呢，这样的一些啊特征，不同的特征值呢，我们如果放到对象里面来表示，怎么表示呢？就是用这样的一个实例，就是用这样的一个实例变量来表示啊。好，那么啊，所谓实例变量，是不是我们定义在这样的一个函数啊，定义在这个方法之外啊，然后类的内部的前面的这两个变量呢？并不是啊，我这里呢要重点说明的是啊，这两个呢不是实例变量，它们呢是类变量啊。好，那么现在呢，既然呢我们在这个对象的实例化的时候呢，给我们的对象啊传递了它的不同的特征值，那么我们就必须啊要在对象的内部啊保存这样的一个特征值，对不对？好，那么我们刚刚说了啊，上面的这两个变量啊，它不是这样的一个实例变量啊，它呢是类变量，所以说呢，我们是不能够啊把我们的每个对象的特征值呢保存在这里的啊。那么我们保存在哪里呢？对象是必须要有一个地方去保存它的这样的一个特征值的。好，那么我们如何来保存这样的一个不同对象的特征值呢？好，在 Python 里面呢是这样来保存的啊，使用 self 啊，使用这样的一个 self 啊点 name 来保存这样的一个 name 的特征值，然后呢使用 self 点 age 啊来保存 age 这样的一个特征值。这两段代码啊，实际上来说呢，就是定义了两个实例变量啊，它们呢只和啊对象相关，而和类是没有关系的。好，那么 Python 的这样的一种定义实例变量的方式呢，又是啊 Python 和其他很多语言不同的一个地方啊。一些语言呢，他们在定义这个实例变量的时候呢，他们呢是把它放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啊，但是呢，在 Python 里面，大家一定要记住啊，在这个地方定义的这样的一个变量是类变量啊，它不是实例变量。实例变量的定义方法呢，就是啊，使用 self 啊这样的一个关键字啊，然后呢，再加上这样的一个啊，我们所定义的实例变量的名字啊，来构成了一个完整的实例变量。那么 Python 啊，它这样的一种定义实例变量的方式呢，也是我们很多啊之前学习其他语言，然后现在转过来学习 Python 的同学呢，非常不适应的一个地方啊。很多同学呢都习惯了在这个地方定义实例变量啊，但是呢千万记住啊，这里呢不能，它不是实例变量啊。好，那么为什么啊通过 self 点这样的一个 name 啊，就可以啊定义一个和对象相关的这样的一个实例变量呢？那么这个呢就涉及到啊对 self 的这样的一个解释啊。我们呢还是把 self 呢继续啊往后呢再推一下，我们放到一个合适的时间点再来讲啊。那么这里呢我要说的是啊，self 呢这个东西呢它不能称作是关键字，为什么呢？这个呢我们到时候讲 self 的时候呢答案就会揭晓啊。那么我有时候呢会说这个关键字啊，其实呢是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去表示啊这样的一个它这样的一个特点啊，到时候呢大家都知道了啊。但是大家要记住啊，所谓的关键字呢它是固定不变的啊，但是呢 self 这个东西啊它呢是可以让你任意来定义的啊。比如说呢你在这里可以改成 this 吗？可以啊，没有问题啊。然后你这里改成 this 了之后呢，你这后面呢都不是 self 了，都是 this 了。只不过呢 Python 啊推荐大家呢使用这样的 self。
好，那么正因为呢，它可以不叫这个 self，它可以定义成任意你想定义的这样的一个变量的标识啊，或者是说名字啊，所以说呢，把它称为关键字呢，并不是太合适啊。有些关键字啊，比如说你这个 def 啊，它可以叫做关键字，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它不可能改变，你改变了之后的话，你根本就无法来定义一个方法或者是函数，对不对？好，那么这里呢是实例变量啊，那么我刚刚也说过了啊，在这里定义的啊。一大堆的变量呢，它们呢都应该被称作啊类变量。好，然后呢，我们还要啊继续学习一下类变量和实例变量啊，它们在语法特性上面有什么不同啊？我们用一个例子来看一下啊。为了让大家看得更加清晰一些啊，我觉得呢这里呢定义成这样的一个空字符串呢非常的不合适啊。我们在这里随便啊定义一个名字啊，就叫七月。那么呢，在我们的啊这个类的外边啊模块级别下面呢，我们现在呢实例化了两个不同的对象啊，一个呢是石敢当，一个是喜小乐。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我现在呢首先呢打印的 student 的 1.name。好，然后呢，我再把 student 的 2.name 啊给打印出来。好，接着呢我还要打印一个东西啊，我要打印。student 点 name， 大家看出它们的区别没有 ？student 的一和这个 student 的二呢，它们是两个对象啊。我们呢现在呢打印的是对象啊，它的这样一个 name， 而最后啊一个大写的 student 呢是这个类啊，我们直接啊打印 student 类这个下面的变量 name。好，此时呢我们看一下啊代码的运行结果 ，Python C1 点 py。好，我们发现了什么？我们发现了啊 ，student 的 1.name 呢，打印的啊是石敢当 ；student 的 2.name 呢，打印的是喜小乐啊。而 student 这个类，它所打印的这样的一个 name 啊，就是我在这里给定的这样的一个七月啊。那么通过这个事例啊，大家有没有看出一些什么规律来啊？三个都是 name 啊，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呢？首先一点呢，这个事例呢，可以帮助我们明确的就是啊。对象的点 name 啊和 student 的点 name 呢，它们呢并不是一个东西啊，它们呢也不是一个变量啊，这个呢就是我所说的啊类变量和实例变量的区别。我们在这里呢通过啊 student 的实例化呢，创建了两个不同的 student 的对象啊，所以说呢这两个对象的 name 啊各有各的不同啊，它们是不同的值，但是对于类而言啊。对于类变量而言呢，它只和类相关，它不会受对象的影响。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对这样的一个类变量和实例变量呢，有了一个初步的认识。那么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我在这个类下面啊，定义了两个类变量，一个呢是名字，一个是年龄，大家觉得它有没有意义啊？注意，我问的是它有没有意义，我并没有说它是错的啊，因为语法上面来讲的话呢，是没有问题的。好，那么我希望大家呢思考这个问题啊，一定要站在面向对象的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我一再强调啊，面向对象呢，是我们计算机呢，对于我们现实世界里面啊，各种各样的事物和关系的一个映射。那么我们就需要站在现实的角度来考虑一下啊，这样的定义到底有没有意义 ？Student 啊，它是一个类啊，我们一再强调了啊，类呢，它是抽象的啊，它并不是具体的。什么是具体的？对象是具体的啊。所以说，一个 student 的类啊，它并不是指的是啊，石敢当，它也不是指的是喜小乐啊。它指的就是啊学生这样的一个本身的一个抽象的事物啊。那么你说一个抽象的事物学生，然后有名字和年龄，这个合适吗？这个不合适啊，应该有名字和年龄的啊应该是我们的对象啊，而不是这个类啊。所以说呢，在这里啊，我们呢可以啊把在这里定义这样的一个变量啊，但是呢你把名字和年龄啊定义在这里。这里呢本身来说呢是不合适的啊，名字和年龄呢应该定义成啊这样的一个实例变量，和我们的对象关联起来。好，那么我希望大家呢能够尽量的理解我刚刚的这样一个解释啊，因为我不希望大家呢学习语法就仅仅的是把它当作是一个非常刻板的一个技术在学习啊，你一定要从这个现实世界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啊来考虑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面向对象里面为什么要类，为什么要类变量，又为什么要对象啊？这样呢，我们学习面向对象呢，才算是真正的学会了。哎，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有些同学可能就会问啊，那这个类变量到底怎么用？它到底有什么意义呢？
能不能举出一个具体的事例来说明一下这个类变量的意义呢？好，那么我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啊，想一想啊。好，那么我们在这个类变量这里呢，定义一个小的一个变量啊，我们呢叫做啊，我们把它叫 sum 啊。好，我们把 sum 的这样的一个初始值呢设为零。好，那么我说一下 sum 啊，我们给它加一个初始。好，那么这个 sum 啊。它的意义是什么呢？它的意义是啊，一个班级里所有学生的总数。好，那么此时呢，大家啊，再把 sum 啊这样的一个类的变量啊，和我们之前啊瞎定义的这样的一个 name，还有我们的这个 age 啊，做一个对比啊。你就能够明白我所说的啊，类变量是和啊具体的对象无关这样的一个特点啊。好，那么我希望大家下去了之后呢，能够自行去对比理解一下啊。你能够很好的理解我现在的举出的这样的一个对比的差异啊。对你以后呢去使用灵活的使用这个类变量呢是非常有好处的啊。好，那么最后呢，我们说一下啊，自从我们进入了面向对象了之后啊，整个的这个课程的难度呢，可能啊。会慢慢的逐步的加大啊，因为我们的这个课程的名字呢叫做入门与进阶啊，我们不可能说是啊仅仅停留在啊很入门的这样的一个阶段啊，就像面向对象的这个东西啊，简单点讲的话呢，也可以啊，就不会给大家讲这么多的这么细的这些区别了啊，我可能就直接甩出，哎，实例变量怎么定义，类变量怎么定义啊，也不会通过这样的一个推演的过程啊，给大家讲的这么深入啊。但是呢，既然呢，它有一些进阶的内容啊，所以说呢，我呢还是要把它给讲的，稍微的深入一些。那么我们有些同学可能会觉得啊，老师啊，这个 Python 呢并不如我们想象中的这么简单啊，我听的呢还有一点晕晕的啊。这个呢非常正常啊，特别是对于很多对面向对象的概念理解不深刻的同学的话，你可能会觉得啊。内容呢会有一点的难啊，这个呢是非常正常的啊，因为面向对象呢它本身就是一个非常抽象的一个概念啊，需要啊我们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抽象的思考能力啊，才能很好的理解啊，只有抽象的思考能力还不行，还需要啊以后我们在实际的编码中啊，充分的去利用这样的一个类和对象啊，来实现我们的功能，组织我们的代码啊。然后在这个反复的过程中呢，逐步的啊加深对于这个面向对象的理解啊，绝对没有一门课呢可以啊让你只听课啊就可以很好的理解这个面向对象啊，真正的理解面向对象呢还是需要大量的实践。好，那么最后呢，关于这个 Python 到底简不简单啊？那么是这样的啊，Python 呢，我个人认为呢，它是一个易于上手、难于精通的一个语言啊，这是第一点啊。第二点呢，就是啊。我们说一个语言比较简单呢，它只是一个相对的概念啊，它是说的是相对于其他那些语言来说的话呢，稍微简单一些啊，但是呢，没有一个绝对简单的这样一个语言啊，不可能呢有一个语言啊，至少目前来说没有这样的一个语言啊，能够简单到让你就像学习阿拉伯数字这么简单啊，从一到一百啊。好，那么这个呢是一些题外话啊。我们本节课的内容呢，就先讲到这里吧，我们下节课再见。